大家午安，欢迎收看今天12月10号礼拜五的午安您好台视新闻，我是侯乃荣。头条讯息要带您来关心是台湾零本土确诊已经画下句点了。疫情指挥中心证实，中研院 P3 实验室出现了新冠病毒的污染事件。这名本土个案是一名25岁女子，曾经在中研院基因体研究中心工作。11月中旬的时候，曾经接触到病原体，但是当下是没有症状的。没有想到这个月初离职，到了4号就开始咳嗽加剧，8号嗅味觉异常，在9号就医采检确诊，初判他感染到 Delta 的可能性是比较高的。根据了解，这个个案呢曾经打完了2剂的莫德纳疫苗，2次的采检呢 CT 值分别是15跟23，病毒量高。指挥中心不敢大意，紧急匡列了94名相关的接触者，中研院匡列者当中2人有症状。医福会执行长王必胜深夜来到集中检疫所厘清感染状况，讨论后续疫调。台湾本土嘉陵破功，因为中研院 P3 实验室出现新冠病毒污染事件。那本国籍20多岁的女性，那曾任中央研究院基因体研究中心实验室的研究人员。那近期无出入境的记录。这名本土案例按16816是25岁女子，过去曾在中研院 P3 实验室工作，在11月中旬曾接触病原体，当下没有症状，不过到了11月26号却开始咳嗽，12月3号离职，到了这个月4号咳嗽加剧，8号嗅味觉异常，就医采检后初判 Delta 可能性高。根据疫调指出，这名女子近期没有出入境记录，在6月28号曾打过第1剂莫德纳疫苗，7月26号打第2剂莫德纳，做过2次采检，第1次 CT 值15，第2次 CT 值23。为了防堵病毒扩散社区，急忙匡列女子男友在内，共94名接触者。除了同层的人隔离之外，那全栋的人我们要求明天停止上班。晚上我们也立刻也调派了2个集中检疫所，让新北市跟北市能够立刻有一个安置的地方。指挥中心将调阅实验室进出记录和录影带，掌握相关接触者，也挂保证检疫所量能充足，为后续扩大匡列隔离提前备战。接综合报道。